汪峰晒出和女儿过儿童节的照片，引发网友热议。原来明星也会抽出时间陪孩子过节，真是太暖心了。在汪峰晒出的照片中，他和女儿一同参加了各种有趣的儿童节活动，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。汪峰还特意为女儿准备了一份精美的礼物，让女儿感受到了父爱的温暖。汪峰一直非常注重家庭和孩子的教育，他不仅在事业上取得了巨大的成功，也在家庭中扮演着好爸爸的角色。他深知孩子的成长需要父母的陪伴和关爱，因此他总是尽可能地抽出时间陪伴孩子，一起度过每一个重要的时刻。汪峰的行为也让我们看到了明星们不为人知的一面，他们同样需要面对家庭和工作之间的平衡问题。汪峰用自己的行动诠释了父爱的伟大，也给我们带来了启示，无论多忙都应该抽出时间陪伴孩子，见证他们的成长。让我们一起为汪峰点赞，也祝愿所有的孩子们儿童节快乐。